我们在维修中呢，带 I/O 角或者带电池定义，就是没有电池定义不能开机的这些机型，在维修的时候会给我们带来较大的麻烦。今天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利用原电池的定义，来让机器正常的开机、正常的观察电流、正常的读到电池的所有数据。这是一个公扣，反面是一个母扣，4个焊接点呢，大的2个和公扣对通，小的2个和母扣对通，剩下的4个定义角直接全部是同定义对通。比如 Mate 40系列有左右2个扣子，我们可以在右边这一个装上。很简单，怎么借用电池的原定义，让这个机器观察到电流的同时能正常的开机？接下来我们只要焊上线就可以。这个扣子的负极是在左边，正极是在右边。左边负极，右边正极。在这样焊的状态下面呢，没有办法让电池形成一个完整的回路。焊接的时候呢，要将公扣和母扣的负极并在一块就可以了，正极不要并。正极如果并在一块的话，就会出现，就能产生给电池充电的电流。产生电池充电的电流之后呢，接下来对我们的这个电流判断将会产生干扰，所以只并负极不并正极。正极放开，并公扣和母扣的负极，这个扣子都是并负极不并正极，这样就可以借用原电池的这个 I/O 角定义来实现开机。华为的全系6B 的都是这样。只要是6B 这个扣子能扣上去的，都是可以的。现在我们能看到电流为4个0的状态。好，按下开机键，才开始采集电流。这样子，我们不但能借用定义，而且在观察电流的时候会变得额外的准确。好，屏幕没装，断电，再来，按一下开机键，起跳正常。电流也是正常。读到 I/O 角之后，就会出第2个动画页面。第二个画面出来之后，那这个就是已经可以进入系统了，已经借用成功原电池的定义，并且能观察到一个属于我们的完整的开机电流。华为全系6B 的都可以。重点就是我们在借用扣子电池原定义扣子的时候，一定要看准电池上面有 ID 2个标志的扣子，然后根据它的这个左右正负。重点呢，我们就是原电池定义扣一定要找准电池扣上面有 ID 2个字的这个扣子，然后根据扣子的正负来并负极，然后就可以实现借用原电池的定义。这是华为的。我们再看别的机器，以这个小米的为例，小米的我们来看，正极是在左边，负极是在右边，所以我们并右边的这个扣子就可以了。在正常的机器，如果我们没有借用定义的时候，看一下开机电流，按下开机键，全好的机器看上去也是故障电流，不停的在这边跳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不要去搞复杂的说要改装要拆电池不需要，将电池扣上去，在这种状态下面不会产生任何多余的电流。同时按下开机键，我们来看一下起跳，瞬间变。从这个电流就能看得出来，机器不用说了，开机目前是正常的，起跳也是正常的。按下开机键之后，我们就能看得出来，红米正常亮起，正常开机，正常进系统，而且是不需要额外的去配带定义的扣子，不需要，直接借用原电池的定义。
让这些没有原装电池、开不了机的、看不了电流的机器，在我们维修过程中能正常的采集到它的一个完整的正常电流、故障电流、暂存电流、底层电流。再比如像黑鲨3的这些机器，我们要看电流的时候，来按下开机键，我们会发现这个机器好的机器的电流它也是这样子不停的跳。然后呢，黑鲨3的定义压根没有，扣子也没有。借用原电池的定义，只要在这一个扣子上面，只要在这个扣子上面将原电池扣上，接着再看电流，按下开机键，震动，开机，正常。所以呢，这个原电池的定义扣呢，它能用于所有能扣上去的6B 的扣子都可以直接使用。无论是单扣、双扣都可以，左右分开的正负极黑鲨4的也可以，单个合并正负极的它也可以。所以这个6B 的扣子是适合所有的单扣、双扣能扣得上去的，都可以借用原电池定义进行开机。然后这个就是利用原电池定义开机的扣子，只要是6B 的。所有的机器可以，这一个扣子支持几百种机器。只要是没有原电池开不了的，用这个扣子带上原电池，全部能看电流。好，再见。